那么首先呢，我们就要邀请我们的影视圈大家长，也是我们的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的局长朱文清朱局长，欢迎朱局长上台为我们致辞。欢迎朱局长。我是西部港片会入围港片单元，另外有台北工厂会在大卫方舟做世界的首映，这次有24家的片商会一起参展，我们预祝参展顺利成功，谢谢大家。谢谢局长。那么跟大家讲一下战酒的这个特色好吗？战酒我想战酒就是讲金门的高粱酒的由来，我们这部战酒讲的就是当时福原如何创造这个金门高粱酒，然后让这个高粱酒可以成为现在一年有160亿的一个营收，然后也让金门成为一个台湾最幸福的一个城市之首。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要介绍我们刚刚讲的今年的这个亮点，最亮点在导演双周单元呢，我们的台北工厂的这个计划，这个 project， 这个计划呢，一共有4部短片。那么首先呢，我们就要欢迎这个台北工厂的监制，也是我们台北市文化局的局长刘维公刘局长，欢迎您上台。台北市政府在电影委员会在支持台北工厂，我想这是值得去让各位了解的，因为我们电影委员会不再是单纯只是协派，电影委员会不再是单纯只是一个好像在辅导而已，我们是让大家知道电影委员会一直在做的就是所谓的国际网络的连接。那我们对于国际网络的连接并不只是参展而已，那我们希望透过这个非常实质的，就是像比如说台北工厂这样的影片的一个拍摄，那我们让更多喜欢电影的或者是说在才华上面非常非常杰出的人能够在国际舞台上面发光发热。啊，台北工厂就是一个形式啊。未来因为让各位了解，市政府在这件事情上面，在电影或电视是流行音乐，那我们会持续努力的。那这个努力就是因为在座的各位，因为你们让觉得这样的投入或者这样的一个付出，那是值得肯定，而且是台北真正的未来。谢谢各位，谢谢各位。我们接下来是要介绍这个台北工厂的3位监制，包括了李烈烈姐，还有叶如芬，还有我们的饶子娟，也是音乐会的总监。来，3位请上台。这中间，导演跟导演们之间其实一路都有很多的摩擦，是，那还好，就是说我觉得大家的那个所有的那个摩擦的东西都是我们应该讲它就是个文化差异吧，是，那大家后来在就是同心协力想把那个片子做好的状况之下，我觉得最后就最后出来的结果是让人开心的，让人满意的。即便刚刚烈姐讲的辛酸史已经讲过，反正我所扮演的角色呢就是融合他们这4个台湾导演，但是我要先说一下，我觉得我们台湾的电影工作者其实非常的优秀，本来拍片都是过程都辛苦，但是我觉得他们已经拍过长片了，然后又回头来在很短的时间压缩，然后把创意呢无限的伸展，我觉得这个是非常不容易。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要介绍4组的剧组依序的介绍，他们是会分批上台。第一个就是刚刚讲到的陈欣怡导演，还有演员顾荣高、黄大旺跟叶碧丽，这个剧组来是跟一个这个韩国的导演合拍的。那在拍的过程中，这个导演，你们怎么去融入？他是怎么融入到你这个故事里面？因为我们有互相看过彼此以前的作品，是是。然后他对台湾的庙会的活动就特别有兴趣，因为我刚好片子里面有这一部分。然后因为国外没有这样的东西，然后所以他就非常对那部分非常有兴趣。然后我就一直给他很多 YouTube 上面的连结啊，或者是说一些影像或照片啊，给他看，就介绍台湾的一些庙会的活动这样。然后后来，所以我们后来就决定了用那个钢管人的车子，因为对外国人来讲，外国没有那种东西，就是一辆车本来是卡车，然后展开来以后像变形金刚，就变成一台车。是是。所以这个元素在这个片子里面就有这样子的元素。好，那不如刚讲一下，这么久没有出现了，然后这次要演一个这样子的角色，钢管女郎的角色，可不可以讲一下这么多年你在做什么？然后这次的电影。其实我四周电，就是之前其实放弃演戏了。对，然后想说体验人生，然后在社会上做一些不同的事情，然后我又发觉这个角色就是他除了性感之外，他其实是一个非常过熟的钢管女郎，所以他内心的挣扎很多，是，对，他内心的挣扎很多，因为有很多年轻美眉是在跳钢管嘛，是，那再加上他又住在一个被等待被拆迁的房子，那我觉得这个内在的冲突很多，那让我觉得是一个很
怎么讲，不要说是挑战，就是说是一个很过瘾的东西。是是是，我做的导演的两部曲目前正在台北光点做放映，欢迎。所以他在跟你合导的时候，他其实有没有本身他的在跟你一起处理上，你们本身的这个观念跟 connect 怎么样，可不可以讲一下？其实在法国就是刚刚讲的，他大多数是模特跟女演员，然后他演过很多电影，然后我就想说两个导演导一个电影很麻烦，我就把他变成演员就好了，让我一个人就好了。所以其实我是这样子的背景把他变成一个演员。其实他本身是张导演，也是其实就是那个法国女导演，就是演那个演员。对对对对。哇，你真的非常高招。你就比较不会吵架嘛，他就要专心表演，我专心导演就好了。是，这个很多片子其实是借由一对姐妹花，在讲一个好像是类似跟家暴有关的议题。可不可以讲一下这个题目是，就是你要拍的这一段是project 给你的，还是你自己有怎么样去 get involved， 然后怎么跟这个智理导演，是你们两个都对这个案子有兴趣吗，还是怎么样？ OK， 可能就是因为一开始就定义叫做外国导演来台北拍片，是，所以我反而会比较希望这个题目是跟台北没有绝对关系，而是你放诸四海皆准的一个题目。是是，所以我会认为一开始我们的基调是设定在我们讨论人性的部分，那人性包含你要去逃离一个地方是比较容易呢，还是回去面对它比较容易。我们讲一下这个美好的旅程，这一次的合作经验。这是一次非常非常特别的经验，因为我在跟可笑见面的时候，那天他还没有跟我解释说可能会有两个导演，然后我们会是怎么样的形式去拍摄，所以是完全一个未知的状态，然后就加入了这个案子，然后我觉得很开心，因为我们在这个过程中，我觉得我很信任导演，因为他非常的敏锐，然后他在。指导表演的过程中，他让我觉得很安心，然后并且他能够很直接的就抓到我所表达的东西。谢谢三位，谢谢三位，也祝福你们这个美好的旅程在坎城有一个很美好的旅程，大家都看得到。有插一句话，因为那个金门酒厂是会去坎城，谢谢，请多带点酒去。因为我们这一组合作跟智理导演合作非常非常愉快，愉快的方法很简单，第一天就把他灌醉，然后再带他吃林东方牛肉面，然后接下来就谈电影的梦想，一切搞定。所以麻烦谢谢，这是做导演。那讲一下这个老张的新地址是怎么样的一个，跟你的逆光飞翔有类似的体质吗？还是有人文关怀吗？还是怎么样？其实老张的新地址是跟逆光飞翔完全不一样的东西。其实最初我看到那样的剧本的时候，我觉得就是很难拍，根本就拍不出来。因为我们故事最后有一个场景是在海上，就是杰哥他会搭着船，然后在海上，然后他还会跳海。真的到海上拍，我们租了三艘船，然后从这艘船拍那艘船，然后再从那艘船接杰哥上岸休上另外一艘船休息。我觉得杰哥这次真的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因为当然故事的角色是一部分，另外一个是他真的必须要跳海，而且还有背部全裸路径，我觉得这是很难为的杰哥，所以谢谢他的参与，让这部片加分很多。是。阿吉是很不错的导演，是啊，我想说，要前去坎城，可以替这些年轻导演，就是前进另外一个平台，是啊，可以做一个更好的发挥，我就答应了。是是是。拍得很辛苦，预算很少。是。那后来还要褪去身上所有的物质，要全裸。为什么杰哥为什么要全裸跳海？可不可以解释一下这个角色为什么最后？导演的意思就是说，就褪去身上所有的物质，就是、物质。对，那他说是拉背，那有点距离，不是正面。我想一想，我的背面应该还有点看头了。不错，不错哈。非常是是是，女性观众都这么说。好，谢谢你们两位，谢谢谢谢。两位请留步，因为接下来我们是不是要全体合照，对不对？我们就要请朱局长，还有我们刚才所有的，包括唐导演，包括总经理，还有四个剧组的所有的，还有刚才加油赞。来右边。